小就是特别大。可是呢，像我虽然已经180，我不希望自己再长高。可是呢，我如果因为我的脚不算细的，所以我如果穿那种很薄底的那种鞋子的话呢，会看起来头重脚轻，欺负他。对，因为很像我在欺负他，因为我的腿又不细这样。所以后来我就发现说，老爹鞋是我的那个真命天子，因为我早穿老爹鞋就会感觉上脚踝比较细。但因为我的脚太大了，所以我鞋子很难买。然后再加上其实我也是那个小资一族，所以我喜欢买一双鞋就要做很多种变化。像我今年夏天几乎都在穿这双凉鞋，因为它就是白的百搭嘛。然后我自己有那个100双不同样，这边的袜子都我自己，袜子好多，超多袜子。就是今天穿什么颜色的洋装，穿什么颜色的裙子，我就配什么样的袜子。但是鞋是一样，鞋都同一双，然后就可以去做跳色。比如说像我今天穿这个紫色，我就穿一个紫色扎染。有时候我穿黑裙子就会配红袜子，穿蓝洋装就配蓝袜子，就是有去配。那到了这个秋冬，我觉得穿凉鞋像下去也不是办法，所以我就新入手了一双这个，好看，这是今年的款。新的，对对对对对，而且那个热腾腾才网购买来，因为这个台湾也没有我的尺寸。那我觉得说到了秋冬，我就有这个，它这个是透明的，因为你又爱买袜子，对，然后我就可以用不同的袜子，就可以配出来不一样的感觉。比如说这个是比较可能淑女一点的，那我想要穿比较休闲一点的时候，我也有这种，就是那个迷彩的啊，然后豹纹的这样去配这样子。